各位观众大家好，又是明报五三零新闻时间，今天是11月8号星期三，欢迎收看。B.C. 省府表示，在省内家禽农场出现的禽流感病例正在增加。根据加拿大食品检验局的数据，自10月20号以来已经有16个确诊病例。B.C. 农业厅正同 CIFA 和家禽饲养主合作制定安全措施来限制疾病传播。不过，野生候鸟的秋季迁徙期通常是家禽从候鸟感染疾病的高峰期，无论在农场或者家中后院饲养的家禽都是。比斯蛋业协会资讯总监 Amanda Britton 表示，当前的禽流感病毒株比前几年更为致命。Britton 指出，民众例如在浅踏水坑之后，就可能透过鞋底将病菌带入农场。在这个情况之下，比斯省的家禽养殖者更加需要遵循严格的卫生指引。B.C. 首席兽医官 Teresa Burns 在上个月发出两项卫生指令，包括限制家禽相关的活动，和要求商业农场将家禽留在室内，以降低病毒传播的风险。该省本年较早前推出一项新的500万元农场动物疾病计划，以帮助农民应对动物疾病的风险。如果省民发现病鸟或者家禽尸体，可以致电 B.C. 野生鸟类监测热线1-866-431-2473报告。最近有冇发觉响嘈杂环境较难听到人哋讲嘢，或者经常要别人重复，甚至有耳鸣嘅情况？如果有，快啲揾永明听力嘅专家邝永明小姐啦！佢有多年助听器验配同舒缓耳鸣经验，创新隐形 AI 智能助听器，有超强减杂音功能，响嘈杂环境都可以清晰听到人哋讲嘢。现正推出双重大优惠，立即致电预约听力测试啦！想买优质养生产品，咁就要去广利行啦。佢哋嘅花旗参系100%加拿大安省种植，仲有滋补养颜嘅燕窝盏系列，同埋丰富胶原蛋白嘅海参添。多款产品都有精美礼盒装选购，仲有更多产品可以到列治文时代广场门店选购噶。广利行连续11年成为加拿大安省花旗参指定经销商，而家更有网上服务，喺网站订购就送货到全加拿大及全中国。养生健康，首选广利行。列治文市议会在星期一讨论 Elderbridge 临时组合屋延长租期的事宜，其中一名自称是组合屋附近柏文大厦的物业经理，要求在会上播放一段声称同组合屋附近罪案相关的片段。片中显示有人强行闯入私人物业、公然便溺等行为，但这条片段播放到一半的时候，被列治文市长马宝定截停。马宝定指示市府职员停止播放片段，并表示在不清楚片段发生的地点和详情的时候，播放这条片段实在令人不悦，需要停止播放。虽然有人支持延长组合屋租期到2027年，但附近居民就指出，组合屋在2019年开放之后，该区的犯罪行为就有所增加。不过，列治文王家琪警指挥官乔汉就在会议上表示，2019年到2022年之间，同 Elderbridge 地区相关的报案量出现下降趋势，由2019年的1940宗下降到2022年的1695宗。列治文扶贫联盟主席 Dewellan 在会上表示，虽然原本的计划显示这栋建筑物属于临时性质，但在缺乏其他选择的情况之下，相关人士仍然需要住在这里。最终市议会投票同意将租约延长至2027年，唯一投反对票的就只有市议员欧泽光，他表示见到很多和住房相关的承诺并未兑现，要求B.C.房屋局履行承诺，并不要视市府为理所当然。 Vancouver First Realty 地产服务不单止专业而且很广泛，无论是现楼的买卖、最新的楼花项目或者想出租物业，我们都有出色的团队帮到你。我们的服务范围是覆盖大温各个的城市，我拥有30年的丰富地产经验，有任何地产的问题都可以联络我。我是 Eggerson 宋先生，香港的电话是 9163-8311， 温哥华电话号码是 604-813-8311。
根据加拿大另类政策研究中心今日发布的报告指，大温地区的最低生活工资 living wage 现在为每小时25.68元，比起两年前的指标高出5元。根据每周 37.5 小时的工作时间来计算，代表在大温地区生活的最低年薪为49,408元。但是在2021年大温地区的最低生活工资只是20.52元。研究中心指出，自疫情以来生活成本急剧上升，大温地区的家庭今年需要比去年花多4,000元才买到和去年数量相同的物品。报告作者 Iglika Ivanova 表示，虽然通胀由去年的历史高位下降，但卑斯省各地的生活成本仍然迅速上升。由于利率上升和租金价格飙升，居住成本自去年来上升了 16.6%。平均来讲，该区居民每月需额外花费411元的居住成本。而食物成本比起去年，市民每个月亦都要多付70元。最低生活工资的计算方法是以两名全职工作的父母所需要赚取多少时薪，才可以支持到四个人家庭在相关地区的生活。卑斯省的最低工资是每小时16.75元，和每小时25.68元的最低生活工资之间，现在几乎存在10元的差距。报告又指出，低收入人士正面临着两难的选择。用仅有的金钱来买生活用品，定是在冬天开暖气先支付各类账单，定是按时支付房租，所带来的就是不断增加的债务、情绪焦虑以及长期的健康问题。当你觉得听力越来越差，跟人沟通有困难的时候，有没有想过一对配得好的助听器可以帮助你重拾与人沟通的乐趣？来 Lanson Center 的卓能听力中心找经验丰富的李智廉博士谈谈，他不单止提供全面专业听力服务，更可以为你配一对合适的助听器，现在的助听器优惠高达7折，还有机会攞一个高清电视盒，优惠期有限，快点打个电话给卓能听力中心预约啦。北美自漏治疗中心采用中西医结合疗法治疗各期肛门直肠疾病，包括痔疮、外痔、混合痔、肛瘘、肛裂、肛周脓肿等。创始人陈国义院长的国义肛肠疗法运用微创配合温和中药，达到标本兼治，彻底根除病患，不会产生任何后遗症。更多咨询请拨打电话604-559-6177。在万圣节曾经在温哥华入屋爆窃的贼佬，你们听住，你哋有人偷错咗人哋先人嘅骨灰，而家户主出重金想揾翻啲骨灰。如果你哋有喺手嘅话，请尽快交翻出嚟。俾人偷咗先人骨灰嘅系住喺温哥华西38大道3500号地段嘅徐先生。佢除咗已经报警之外，佢仲喺街上边贴出街招，表明佢会提供现金报酬俾揾翻骨灰俾佢嘅人。街招上边写住：如果你揾到佢，请你将佢归还，我哋愿意付出任何嘅酬劳。只可惜到而家仍然系音讯渺然。骨灰唔见嘅过程系咁噶，徐先生一家四口喺啱啱过去嘅万圣节嗰一晚，佢哋同朋友一齐庆祝，跟住佢哋一家人照常去瞓觉。当时系午夜嘅11点到12点之间。第二朝早，佢发现车房地下散满杂物。屋企睇起上嚟系俾人入过嚟，跟住佢发现后院个闸门嗰个门栓俾人整烂咗，保安摄录镜头俾人拆咗。最令佢震惊嘅系，装有佢亡父骨灰嘅行李箱俾人打开咗，掉咗喺地下，里边用红色围巾包住嘅嗰个骨灰盒唔见咗。徐先生话：我争啲晕低，我当场就喊起上嚟，我个女都喊，我哋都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绪。佢心谂，贼佬偷咗骨灰盒之后，可能发现个盒里边冇乜贵重嘅嘢，就会将佢掉喺附近。跟住嗰几日，佢搵匀自己所住嘅嗰区，始终一无所获。徐先生嘅爸爸生前系电影制片人，佢曾经喺温哥华同家人生活咗近20年。喺2006年，佢同太太搬翻北京住。徐先生嘅爸爸有心脏病，喺旧年12月新冠疫情期间，因为心脏衰竭而辞世。在他爸爸离世前8日，徐先生赶回北京跟他见了最后一面，之后就跟妈妈带着装有爸爸骨灰的骨灰盒回到温哥华。
佢妈妈因为见到骨灰盒会觉得好伤痛，于是佢哋就用红色嘅围巾包住个骨灰盒，连同个行李箧暂时放喺车房。徐先生话：父母都希望死后能够将骨灰撒入大海，但系我哋仲未揾到合适嘅时机嚟做呢件事。我哋谂住等多一阵。徐先生冇嗰个骨灰盒嘅照片，但系喺佢贴出嘅街招上边，佢就附有类似物件嘅图片。佢话嗰个系一个深啡色嘅木盒，冇锁，冇名牌，大细大约系40厘米乘30厘米。包住骨灰盒嘅红色围巾上边有一条白嘅绳，上边系用中文写住佢爸爸嘅名，仲有76岁，而嗰个岁字系简体嚟噶。佢话佢愿意提供现金报酬，佢呼吁任何发现骨灰盒嘅人士，请佢哋打电话604-780-8195同佢哋联络。嗱，贼佬听住，做贼都应该道义有道。偷咗人哋先人嘅骨灰就应该攞翻出嚟。如果你唔识中文又冇听530，净系识睇英文，唔该你哋去睇下温哥华太阳报，佢哋都有报呢件事出嚟噶。温哥华听日11月9日星期四嘅天气预告：日间有雨，吹时速30至50公里东南风，气温最高10度；晚间依然有雨。气温最低9度。如果想在星期一至五准时收看我们530新闻，请订阅明炮 Daily Vancouver 的 YouTube Channel。喜欢条片的就记得给个 like 和 share 条片。加拿大各地的食物周济库在经济不景的情况下，早已经不是几够派。而家嚟攞食物嘅，仲增加咗一批银行有存款60,000元嘅国际留学生，情况就更加恶劣。根据联邦政府嘅规定，国际留学生必须每年有最少10,000元嘅生活费嚟支付佢哋嘅生活费用，先会批出学生签证。如果留学生带埋屋企人过嚟，需要证明拥有嘅资金就更加多。而永久居民亦必须居住满一年之后才能够使用食物周济库的服务。而位于宾顿市成立超过40年的一间食物周济库，在过去2个月，他们发现前来领取食物的国际留学生数量明显增加。州制库总干事李维拉表示，他们每日几乎有10名国际留学生前来要求帮助，指他们没办法挨下去。这间 Food Bank 多次发现这些求助的留学生银行的存款不算少，有人的银行户口里面就有60,000元的存款，应该足够可以购买食物。但留学生就跟 Food Bank 说，他们的钱是借回来存在银行，作为申请学生签证之用，一旦到了加拿大就要还回给人。但李维拉就发现，一些 YouTube 和其他平台上面的视频，有人公开鼓励国际留学生利用 Food Bank 作为在加拿大获取免费食物的途径。他担心可能有放贷机构向海外学生提供贷款来加拿大留学，所以钱不是留学生自己的。衡量个形势之后， Food Bank 认为，为免影响到真正需要帮助的家庭、老年人、残疾人、难民和其他的群体，于是他们张贴告示，讲明食物周济库不会为留学生提供食物。来领取食物的人要核实身份证明、居住在这间 Food Bank 区的证明和银行的账单，以确保申请者真正有需要。Food Bank 这个做法对留学生可能有些残忍，但是资源有限底下，这个都是一个合情、合理和合法的做法。联邦政府规管超市售价政策都还未出台，超市巨头 Loblaws 就已经说这个政策可能会令到食品通胀问题更加恶化，正是他们公司就要增加10亿的成本，还几乎讲到明这10亿元最终都是要由消费者自己受翻。言下之意似乎是说，只要政府一管，物价还会更加贵，消费者还要给多些钱。Loblaws 已经去信制定守则的委员会，指部分守则将会令到零售商更难追究供应商的责任，令到供应商和零售商的关系不明确，导致货品价格、供货的稳定性受到影响。有同样讲法的还有 Walmart Canada，他的发言人在10月底给联邦政府的一封电邮里面也说，他们是支持惠及顾客的举措，
但亦都意识到如果要遵守守则的话，将会增加不必要的负担，令到食品成本上升。制定守则的工作已经接近完成，政府计划在明年第一个季度结束之前开始执行，并且由非营利组织负责监督。但如果刚才那两大超市巨头不肯参加，效果就会大打折扣。制定守则的指导委员会联合主席格雷登就敦促两间超市落场玩下先，反正万大事有得商量。相反，如果他们继续袖手旁观，长远来讲大家都没有好处。桂湖大学食品经济学教授马索就说，这两间最大的超市担心守则的规管并不奇怪，因为守则一旦实行，他们的损失是最大。如果 Loblaws 和 Walmart Canada 最终决定不肯受到守则的规范，格雷登就表示可能需要通过另外一种途径来到解决问题。为消费者买车提供帮助的非牟利组织加拿大汽车帮助 CarHelp Canada 进行一项最新调查，发现部分汽车经销商正是强迫消费者购买额外的配件服务，如果顾客拒绝，经销商甚至会拒绝出售汽车。有业内人士透露，这种情况在平价车品牌更为显著，加上一堆的额外条款之后，最后的车价在疫情之前都可以买一款低端的贵价车。通常来说，当顾客去经销商度买车，卖车的经纪会向顾客推销延长保修期、油漆保护、车窗防晒膜、约时购保险、防锈保险、轮胎保险、轮缸保险和车架号防泄克等各种额外的服务或者配件。对此，顾客可以接受亦都可以拒绝。上述组织执行董事普莱玛说，很多经销商在价格上欺骗消费者，向他们收取过高费用，迫使他们为他们不一定想要或者不需要的附加产品付费。这个组织在过去两年内向购车的加拿大人询问他们购车体验，37% 的新车购买者说他们被迫支付高于制造商建议零售价的加价，而有85% 的加价幅度是在1000元至10000元左右。调查显示，某些经销商居然跟客人说他们必须要购买这些额外的附加，否则就买不到车。普莱玛说，经销商将这些费用隐藏到最后一刻，直到合约摆在消费者面前，他们才会罗列这些额外条款。而大多数的经销商干脆就给你一个打包价，然后跟你说要就要，不要就滚蛋。经销商之所以如此霸道，主要是因为新车供应严重不足，疫情期间由于工厂停工、供应链断裂和芯片短缺这些问题，一些热门经销商的展示厅里面连可供展示的新车都卖光，这样推高了新车和二手车的需求和价格。调查发现，大多数新车购买者必须等1至6个月才可以开到新车，这种做法被称为捆绑销售。虽然并没有违法，但是加拿大汽车援助公司就说这是认为不道德的。藏虱在加拿大、英国、法国、韩国蔓延，令外界忧虑藏虱会传入香港。多名立法会议员关注本港有什么应对措施，政府今晚宣布就防治藏虱加强宣传教育，指近期部分海外地区出现藏虱的问题，为尽量减低藏虱由海外传入本港社区的机会，食环署今日联同相关政府部门和机构在各层面加强宣传教育，以提升旅客、旅游业和市民对防治臭虫的认识，会密切监察情况和发展。政府表示，食环署今日开始在机场加强对外游的市民和入境旅客的宣传教育，向他们派发宣传单张，并提醒航空公司和机管局留意飞机和机场的环境卫生，指有关政府部门稍后会联同机管局到机场视察，就防治臭虫提供技术意见。食环署署长杨碧云今日同酒店业界代表会面，向他们提供防治臭虫的建议，并就各防治措施和相关事宜交换意见。
政府发言人表示，资料显示床虱不会传播疾病，只是人被叮咬之后可能会出现皮肤敏感和痕痒，感到不舒服，所以政府快速采取行动，尽量减低臭虫由海外传入本港社区的机会，并指有关工作需要市民和业界配合，政府会加强宣传教育和业界沟通，为各界提供资讯。西区警区过去四周展开代号刺锋行动，打击区内骗案，拘捕70人，涉嫌以欺骗手段取得财产和洗黑钱，包括一名13岁女童，她涉嫌借出户口被骗徒收款。被捕人涉嫌同51宗案件有关，涉及9080万元的骗款。行动中，警员冻结约117万元的犯罪得益。西区警区重案组高级督察林景年表示，警方自上个月11号至今展开行动，共拘捕42名男子、28名女子，年龄介乎13至64岁，涉嫌以欺骗手段取得财产同洗黑钱。被捕人主要是本地人，其中6人是外籍人士。调查显示，被捕人同51宗骗案同洗黑钱案件有关，包括投资骗案、网上情缘骗案、网上购物骗案、电话骗案同求职骗案等。骗案涉及178名受害人，总损失金额约9080万元。大部分被捕人涉嫌向诈骗集团提供傀儡户口，收取骗款同洗黑钱。包括一名13岁女学生，涉嫌将个人登记的电子支付工具户口借俾骗徒收取骗款。另外，警方拘捕3宗猜猜我是谁电话骗案中负责上门收款的人士，涉及骗款共35万元。案中3名事主均是长者，均收到电话冒认家人，谎称需要保释金。警方重申，洗黑钱一旦被判罪名成立，最高可被判罚款500万元同监禁14年。市民如有怀疑，可使用警方防骗伺服器或致电防骗2-18222。今日的新闻在这里结束，多谢收看，再会。